宇宙間真的有戴森球嗎？咱們今天就來聊聊這個問題。要聊這個問題，得先從一顆星星說起。這顆星星堪稱宇宙中的神秘網紅，它就是位於天鵝座的 KIC 8462852，還有個更親切的名字叫塔比星。2015年9月，當美國宇航局的科學家們整理開普勒太空望遠鏡的數據時，眼前的曲線讓所有人都倒吸一口涼氣。這顆距離地球1480光年的恆星，亮度正在以一種完全違背物理常識的方式瘋狂跳動。要知道，塔比星可不是顆普通的恆星，它的质量是太陽的 1.43 倍，直徑超過200萬公里，表面溫度比太陽還高1000攝氏度。在天文學中，恆星亮度变化通常都有迹可循，比如内行星從恆星前方經過時會造成凌日現象，就像咱們看到金星從太陽表面劃過一樣。但就算是木星那麼大的行星，擋在塔比星面前，也只能讓它的亮度下降 1% 左右。可觀測數據顯示，2011年3月，塔比星的亮度突然驟降 15%， 數天後又神秘恢復。2013年2次亮度下跌，更是創下 22% 的記錄，相當於有個直徑超過恆星半徑一半的巨型物體從它前方掠過。更詭異的是，這種變化毫無周期性。行星凌日的時間間隔是固定的，比如地球每年都會在同一時間經過太陽與某顆恆星之間，但塔比星的變暗事件一會兒間隔幾個月，一會兒又隔幾年，完全沒有規律可循。當時有科學家開玩笑說，除非是一群調皮的外星人在恆星周圍玩捉迷藏，否則根本解釋不通。這句話沒想到真的點燃了全網的討論，難道這就是傳說中的戴森球？當這個詭異的光變曲線傳遍天文學界時，一個塵封了半個世紀的科幻概念突然被重新激活。1960年，物理學家弗里曼·戴森在科學雜誌論文《搜尋人工恆星紅外輻射源》中提出，宇宙中的高級文明為了獲取恆星的全部能量，可能會建造一種環繞恆星的巨型人造結構。但多數人對戴森球的理解存在偏差，它實際是一系列能量收集結構的統稱，主要包括6大核心變體。戴森環 Dyson Ring， 這是戴森結構的最基礎形態，本質是一個環繞恆星的單一環形軌道，軌道半徑通常設定為一個天文單位約 1.5 億公里，即地球到太陽的距離。環上布滿巨型太陽能收集器，單個收集器直徑可達10的7次方公里，相當於地球直徑的800倍。這種結構的優勢在於工程難度最低，只需通過軌道共振調節或小型推進器維持姿態，避免被恆星引力捕獲。但單一戴森環的能量收集效率有限，僅能覆蓋恆星的一小部分輻射面。多戴森環 Dyson Rings， 為突破單一環的局限，科學家設想將多個戴森環沿恆星不同緯度平面排布，形成類似土星環的多層結構。各環軌道存在微小傾角，既避免相互碰撞，又能大幅提升能量捕獲面積。這種結構可根據文明能量需求逐步擴建，從最初的3至5個環逐步增加到數十個，是從初級向高級戴森結構過渡的關鍵形態。戴森雲 Dyson Swarm， 這是戴森本人最初的設想，而非大眾認知中的實心球殼。它由無數獨立的太陽能衛星、空間站和收集器組成。這些單元在恆星周圍形成鬆散的三維集群，各自沿獨立軌道運行。其核心優勢是容錯性極強，即便部分單元受損，整個系統仍能正常運作，且可通過微波或激光無線能量傳輸網絡將收集的能量匯總分配。天文學家認為，戴森雲是最具現實可行性的2型文明標誌結構。戴森泡 Dyson Bubble， 這一概念基於太陽帆技術，利用恆星輻射壓抵消引力，使收集器無需軌道運動即可懸浮在恆星周圍。每個收集器如同肥皂泡上的一點，整體形成包裹恆星的空心泡狀結構。由於無需消耗能量維持軌道，戴森泡的能量利用效率遠超戴森環，但對材料面密度要求極高，需製造出僅245克每平方米的超輕型薄膜。戴森殼 Dyson Shell， 這是科幻作品中最常見的形態，即一個完全包裹恆星的實心球殼，直徑可達2億公里。根據戴森的計算，
建造這樣一個殼需要拆解一顆木星大小的行星，可形成厚度2至3米、體積密度200克每立方厘米的球殼。但科學家明確指出其物理不可行性。首先，实心殼會因恆星引力產生巨大應力，任何材料都無法承受這種張力。其次，殼內任意點的引力矢量抵消，導致殼本身缺乏向內的約束力，最終會被恆星引力撕裂並墜入恆星。戴森本人也曾公開澄清，這一形態僅存在於科幻想象中。戴森網絡 DysonNet， 這是最複雜的進階形態，通過巨型剛性支架或能量束連接分散的收集單元，形成類似蜘蛛網的3維網絡結構。支架不僅提供結構支撐，還可作為能量傳輸通道和文明居住空間。部分理論認為，戴森網絡可整合戴森樹及經過基因改造的太空植物，既能收集能量，又能制造氧氣和食物，形成自给自足的生態系統。無論哪種形態，戴森結構都有2個關鍵可觀測特徵：一是會產生均勻的恆星光度下降，不同於塔比星的選擇性變暗；二是會釋放大量紅外輻射。因為收集器吸收恆星能量後，必然以熱能形式重新輻射。這也是2018年斯皮策太空望遠鏡搜尋塔比星紅外信號的理論依據。按照尼古拉·卡爾達舍夫提出的文明等級理論，能建造任何一種戴森結構的文明，都已達到2型文明，可掌控整個恆星系能量。而人類目前僅處於0.72型，連地球自身能量都未能完全利用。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差距，太陽每秒輻射到地球的能量約 1.73 乘10的17次方焦耳，相當於全人類2小時的總發電量。而戴森雲可收集太陽全部輻射能量。更讓人興奮的是，這似乎能解開困擾人類多年的費米悖論。1950年，物理學家費米問：宇宙這麼大，外星人在哪兒？如果塔比星的戴森球是真的，那答案就很簡單了。他們就在那兒，只是太遠了，沒法聯繫。當時甚至有 SETI 搜尋地外文明計劃的科學家立刻行動起來，在巴拿馬用博凱特光學天文台搜尋塔比星周圍的激光脈衝，因為高級文明很可能用激光作為通信工具。那段時間，天文論壇裡全是各種猜想：這個2型文明已經存在多久了？他們會不會已經發現地球了？甚至有人擔心《三體》裡的黑暗森林法則是不是真的存在。但科學的魅力就在於，它從不相信浪漫的猜想，只認觀測數據。2016年3月到2017年12月，路易斯安那州立大學的塔贝莎·博亞吉安團隊聯合拉斯昆布雷斯天文台全球望遠鏡網絡 LCOGT， 對塔比星進行了長達21個月的持續觀測，終於拿到了破解謎題的關鍵證據。他們發現塔比星的亮度下降在不同波長上表現完全不同，藍光的變暗幅度比紅光更大。這個細節至關重要，因為任何戴森結構，無論是環、雲還是泡造成的遮擋，都應是均勻的，就像你用手擋住手電筒，紅光、藍光都會一樣暗。但星塵這類彌散的物質對短波光線的散射更強，正好會造成藍光比紅光更暗的效果。這個發現直接給戴森球猜想潑了冷水，但科學家們還不滿足。2018年，斯皮策太空望遠鏡又對塔比星進行了紅外觀測，這是檢驗戴森球理論的另一個關鍵。戴森曾經預測，戴森結構吸收恆星能量後，必然會以紅外輻射的形式釋放餘熱，所以2型文明的恆星周圍應該有異常的紅外信號。可觀測結果顯示，塔比星的紅外輻射完全在正常範圍內，沒有任何人工結構的痕跡。到了2025年11月，SETI 研究所主管道格拉斯·瓦科赫公布了最新的觀測結果，更是徹底澆滅了外星文明的幻想。他們對塔比星進行了長時間的脈衝信號監測，卻沒有發現任何人工制造的激光信號。瓦科赫在採訪中說：“我們對塔比星的各種假設正在一步步崩潰。現在已經沒有證據支持這裡存在先進文明了。那麼真相到底是什麼呢？目前最被認可的說法是彗星碎片假說。科學家推測，塔比星周圍可能發生過一次彗星撞擊事件，破碎後的彗星殘骸形成了巨大的塵埃雲，這些塵埃雲在軌道上運動時，就會階段性地遮擋恆星光芒，造成我們看到的亮度變化。
這個假說能完美解釋光變的非周期性，因為彗星碎片的軌道本來就不規則，而且會隨着時間慢慢擴散。還有人補充說，可能是一顆行星被恆星潮吸力撕碎後形成的碎片盤，這種情況在宇宙中其實並不罕見。不過咱們得承認，這個謎題還沒有完全解開。雖然戴森球的可能性已經極低，但科學家還沒直接觀測到這些彗星碎片或塵埃雲本身，只是通過光變曲線推斷它們的存在。而且2019年維斯特伯克射電天文台觀測項目的報告提到，自從1950年以來，至少有100顆恆星從我們的視線中消失了，這又給宇宙留下了新的懸念。從2015年的全民狂歡到如今的科學定論，塔比星的故事其實是人類探索宇宙的一個縮影。我們總是帶着對未知的好奇和對外星文明的向往去解讀宇宙中的異常現象。戴森球的猜想之所以迷人，不僅因為它代表着能量利用的終極形態，更因為它承載了人類對文明躍遷的憧憬。或許有一天，我們能從拆解水星開始，逐步建成屬於人類的戴森雲。但科學告訴我們，通往星辰大海的道路從來不是靠浪漫的想象，而是靠一次次的觀測，一個個的數據，一遍遍的驗證。現在塔比星依然在天鵝座閃耀，它的亮度或許還會繼續變化，但我們已經不再需要用外星文明來解釋它了。這不是遺憾，而是進步，因為我們離宇宙的真相又近了一步。未來隨着韋伯望遠鏡的進一步觀測，或許我們能直接看到那些造成亮度變化的塵埃雲，到時候就能給這個持續10年的謎團畫上一個真正的句號。而在那之前，塔比星會一直提醒我们，宇宙中最動人的不是科幻傳說，而是等待我們發現的科學真相。